人在你站紧。二十而已耶。拍三小，我知道你惊到啊嘞。走路本来就要看路啊。嗯，你骑机车要骑慢一点啊。这拍拍三，拍三小。啊，无你今麦先啦。走路不看路，是我不对，是你不对。你到底知不知道走路要看路了？笑我哎、欸！知不知道啊？还不道歉？我知道，我不行，对不起。下次走路记得看路了。我知道。赶快走。我说完我的数，我刚刚那个是错误的示范，千万不可以在路上跟人家吵架。可是走路记得要看马路，好吗？是麦克风呢，还可以连接蓝牙哦，会有回音哦。有没有听到我的回音？也很好用哦，介绍给大家，拜拜。